我常常跟我的学生讲，当医生要像个侦探，要会推理，你不能看到黑影就开枪，看到咳嗽就开止咳药，这是不对的。中医看病看的是相，是整个身体状态展现出来的相。你要从千丝万缕的线索中找到那个真正的元凶。比如说前几天有个妈妈带个小孩来看我，一脸的焦虑，说：倪医师啊，我这孩子咳嗽快1个月了，中药西药都吃了，怎么川贝枇杷膏、抗生素、止咳糖浆，能试的都试了，就是断不了根。白天还好一点，一到晚上躺下去就咳，咳得惊天动地，有时候还会把晚饭都吐出来，我们全家都跟着睡不好。您给看看吧，再这样下去，我真怕他咳出肺炎来。我一看那孩子大概5、6岁，颜色有点萎黄，没什么光泽，眼袋下面挂着一圈淡淡的青色，嘴唇的颜色也不够红润。我让他张开嘴，伸出舌头，我看看，嘿，那舌苔又白又厚，像铺了一层厚厚的奶油，中间还有点发黄，整个舌头看上去都腻腻糊糊的。我再用手摸摸他的肚子，虽然隔着衣服，也能感觉到有点胀。我稍微用点力按一下，孩子就皱眉头说不舒服。我问妈妈，这孩子是不是胃口一直不怎么好？吃饭要连哄带骗，大便是不是不规律？有时候2、3天才拉一次，拉出来的又干又臭，连在马桶上，很难冲干净。妈妈一听，眼睛都亮了，像是找到了知音，连连点头说：对对对，您真是神了。他就是这样吃饭挑三拣四，就爱吃肉和甜的，不爱吃青菜，大便一直都不好，那味道在厕所里半天都散不掉。您怎么知道的？我笑了笑，跟他说：你这孩子的问题我看得很清楚了，他这咳嗽啊，根源根本不在肺，也不在气管，而在他的脾胃。你看看，舌苔厚腻，肚子胀，大便酸臭，这都是典型的谁积食谁之象。食物都堵在中焦这个十字路口了，交通瘫痪，底下的排不出去，上面的就往上反。这些消化不了的食物在肠胃里发酵，变成了黏黏糊糊的，被痰湿。这个痰湿顺着经络往上跑，跑到肺里，肺就受不了了。他想把这些垃圾排出去，所以就产生了咳嗽。肺只是个受害者，是个排痰的通道。你老是去用止咳药堵这个通道，不是本末倒置吗？这叫失闭门留寇三，把贼关在家里了。我给他开的方子很简单，就是经方里面保和丸的思路，加减了几味药，主要就是山楂、神曲、来魂子这些消食导致的东西，再加上陈皮、半夏来化痰燥湿，茯苓来利水渗湿，让痰有出路。我跟妈妈特别交代，回去以后这3天的饮食比吃药还重要，所有肉、蛋、奶、水果、零食全部停掉，就给我老老实实喝白米粥，熬得烂烂的。记住了，是剁所有剁，你要是心软，还要偷吃一块饼干，我这药就等于白开了。结果怎么样？3天以后，妈妈带着孩子来复诊，简直是换了个人。孩子脸色红润了，精神头也足了。妈妈高兴得不得了，说：倪师啊，你真是太厉害了。药吃下去第1天，晚上咳嗽就少了一大半，睡得安稳多了。第2天早上起来，咳出来大口又黄又黏的痰，然后一整天都没怎么咳了。今天早上起来，我看了他的舌苔上面那层厚的东西退掉好多，胃口也开了，主动跟我说肚子饿，想喝粥。这就是经方的力量，也是中医的智慧。我们要找到问题的根源，而不是在枝微末节上打转。咳嗽是个标，脾胃积食生痰才是那个本。你把这个本给去掉了，那个标自然就消失了。所以说，很多孩子的咳嗽，你把他的积食问题解决了，比什么止咳水都管用。今天我们就要把这个问题从头到尾、彻彻底底的给大家讲清楚。我们一谈到咳嗽，所有人的第一反应就是肺出问题了。这个观念可以说是深入人心，但也是一个巨大的误区。西医的理论，咳嗽就是呼吸道感染，是病毒、细菌侵犯了你的气管、支气管、肺部引起的炎症，所以要消炎。正咳这个理论直来直去，很容易理解，但它解释不了为什么有的孩子反反复复的感染，
成了医院的常客，而有的孩子却很少生病。他也解释不了为什么有时候用了很强的消炎药、止咳药，咳嗽却依然缠绵不愈，因为他们忽略了一个最重要的环节，就是人体的内环境。中医的智慧就在于他从来不把疾病看作是一个孤立的局部的问题，而是把它放在整个身体的大系统里去考量。黄帝内经里说得非常清楚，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这句话是我们理解所有慢性病的金科玉律，大家一定要牢牢记在心里。它告诉我们，肝、心、脾、肺、肾任何一个脏腑功能失调都可能导致咳嗽。而对于小孩子来说，这个五脏六腑的关系网中最核心、最容易出问题的枢纽就是脾胃。为什么我敢说10个咳嗽里有7、8个根源都在脾胃？这就要从中医最基础的痰的理论讲起。一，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助痰之器，痰的制造与仓储。这句话是中医痰病学说的，总纲是理解一切痰病的钥匙。你把这句话想明白了，很多疾病在你眼里就变得非常简单。我们可以打个比方，我们的身体就像一个精密的城市，脾胃就是这个城市的中央厨房和能源转化中心。我们每天吃进去的食物和水，就是运进来的原材料。脾胃的工作就是把这些原材料进行加工、消化、吸收、提取出其中最精华的部分，我们称之为水谷精微，然后再把这些精华物质转化成我们身体可以利用的能量，气和血通过一个叫做肺的交通枢纽，肺主气朝百脉，输送到全身各个部门去，维持整个城市的正常运转。这个过程中医叫做运化，脾主运化水谷，胃主受纳腐熟，一个负责接收，一个负责转化。那么肺在这个系统里扮演什么角色呢？肺是相父之官，像个宰相，辅佐君主心，管理全身的气机。它负责气体的交换、呼吸，也负责把脾胃运化上来的水谷精微，像雾气一样宣发到全身皮毛，同时把代谢后的废水速降到肾和膀胱排泄出去。肺就像一个城市的交通调度中心和空气净化器。好了，现在问题来了，如果这个城市的中央厨房脾胃出问题了，会发生什么？小孩子的生理特点是脏腑轻灵，随波随应，但同时他们的五脏六腑功能还没有发育完全，非常娇嫩，其中最突出的就是脾肠不足。这句话的意思是，小孩子的脾胃功能相对成年人来说是比较薄弱的，他们的消化能力是有限的。但是现在的家长是怎么喂孩子的？总怕孩子营养不够，生长发育落后于人。今天牛奶，明天鸡蛋，后天又是鱼虾海鲜，各种高蛋白、高脂肪、高热量的东西轮番轰炸，再加上各种饼干、蛋糕、糖果、饮料，这些肥甘厚腻之品，这些东西对于一个脾肠不足的孩子来说，根本就不是营养，而是毒药，是远远超出他处理能力的代谢负担。当大量的难以消化的食物进入到这个功能本来就弱的中央厨房时，脾胃就罢工了，它处理不了这么多的原材料，于是大量的半成品原材料就堆积在了仓库里，这个状态就叫做食积，或者叫积食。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一堆饭菜肉放在一个温暖潮湿的环境里，比如夏天的厨房，1、2天不处理会发生什么？它会发酵、腐败、变质，产生一股酸臭的味道，还会渗出一些黏黏糊糊、浑浊不堪的液体。在我们的身体里也是完全一样的过程，积滞的食物停留在肠胃里，我们肠胃的温度大概是37度左右，这正是一个绝佳的发酵罐。这些食物在湿热的环境中被腐熟，但又不能正常的转化为精微物质，于是就产生了一种病理性的黏腻的浑浊的产物。这个东西在中医里就叫做湿，湿气是无形的，它会弥漫在身体里，让人感觉沉重困倦。当这个湿积聚的越来越多，越来越浓稠，就变成了有形的痰。所以
痰和湿是同源的，只是轻重程度不同而已。这就是脾胃生痰之源的道理。痰的根源是吃出来的，是脾胃消化不了，把好好的食物变成了垃圾。那么这个痰生产出来以后，它会去哪里呢？它会随着气血的运行流窜到全身各处，而肺因为它主气是呼吸，是气体交换和水道通调的枢纽，所以这些痰湿邪气最容易在这里汇集停留。肺就好像是这个城市的一个垃圾中转站或者仓库，这就是肺为助痰之器。当大量的痰湿垃圾堆积在肺这个仓库里，会发生什么？第一，它会堵塞交通。肺本来是要宣发和肃降的，气机要一升一降，循环不息。现在被痰堵住了，气道不通畅，肺气就不能顺利的下降，只能往上逆，一逆上来，冲击到喉咙，就产生了咳嗽。第二，身体是有自救能力的，肺感觉到里面有异物、有垃圾，它就要通过剧烈的气流把它排出去。所以咳嗽这个动作本质上是我们身体的一种自我保护机制，是肺在努力的大扫除。现在你再回过头来看西医的镇咳药，它在做什么？它是在强行抑制我们大脑的咳嗽中枢，不让肺进行这个大扫除的工作。这就像是垃圾中转站的警报器响了，你不去清理垃圾，反而把警报器给砸了，把大门给锁死了。你说这是聪明还是愚蠢？垃圾还在里面，而且中央厨房脾胃还在源源不断的把新的垃圾运过来。你这次把咳嗽压下去了，过不了几天，垃圾堆得更多了，身体会更猛烈的方式，比如一场高烧、一场肺炎，来试图清理这些垃圾。这就是为什么很多孩子的咳嗽越治越重，最后变成了支气管炎、肺炎，甚至哮喘。根子就在于治疗的方向从一开始就错了。二，积食生痰的恶性循环，从脾胃到全身积食生痰这个问题，如果不能得到及时的纠正，它会形成一个恶性循环，影响的绝不仅仅是咳嗽、积食伤脾胃，长期的饮食不节会让脾胃长期处于超负荷工作的状态，它的功能会越来越弱，形成脾虚。脾虚生湿，气血不足，脾胃是气血生化的源头，脾虚了就不能有效的从食物中汲取营养，制造气血。所以脾虚的孩子往往面色萎黄，肌肉松软，个子长不高，这叫气血两虚。正气虚，胃外不顾，我们身体的抵抗力，中医叫做胃气，它由肺所主，但根源在脾胃化生的水谷精气。脾胃虚弱，胃气就不足，就像一个国家的边防军力量薄弱一样。这样的孩子对外界风、寒、湿、热等邪气的抵抗能力就很差。稍微一有风吹草动，别人没事，他先生病。外感引动内引，一旦感受外邪，比如风寒，寒气束肺，肺的宣降功能失常，就会引动体内本来就存在的痰湿，这叫内外和谐。所以你会发现，很多孩子一感冒，立刻就开始咳痰，而且痰量很大。这不是感冒病毒制造的痰，而是他体内本来就储存了大量的痰湿，被这次感冒给引爆了。病后乱补，雪上加霜，孩子一生病，家长就心疼，觉得身体虚，病好了要赶紧补一补，大鱼大肉，各种补品又喂下去了。殊不知，大病之后，脾胃功能最是虚弱，根本无法承受这些滋腻的东西，结果又造成了新一轮的积食，让脾胃雪上加霜。就这样，孩子陷入了一个脾虚、积食、生痰减咳嗽、感冒更虚减，在积食的恶性循环中，体质越来越差，变成了一个药罐子。所以家长们一定要明白，打破这个恶性循环的关键点就在于脾胃，把脾胃养好了，就像是巩固了我们身体的中央根据地，正气才能存于内，邪不可干。既然我们知道了积食是问题的根源，那家长们如何才能在第一时间发现孩子积食的苗头，及时干预，避免它发展成咳嗽甚至更严重的问题呢？这就需要家长们学会中医的望闻问切、视诊之法，
做自己孩子的健康侦探。这方法非常简单直观，不需要高深的医理，只需要你细心观察。一、望诊，眼睛是心灵的窗户，也是健康的显示器。望而知之谓之神。望诊是视诊之首，因为很多内在的问题都会在体表留下痕迹。一、望舌苔，脾胃健康的晴雨表，这是所有指标里最重要、最准确的一个，家长们必须要学会。正常的舌头应该是淡红色薄白苔，就是说舌头的颜色是淡淡的粉红色，上面均匀的铺着一层薄薄的湿润的，可以看到舌体本身的白色舌苔，这代表脾胃功能健运，气血调和。积食的舌苔是什么样的？白厚苔、白腻苔，这是积食最初最常见的表现。舌苔比平时要厚，看不到下面舌体的颜色，甚至像刮了一层白霜。如果看上去水滑湿润，就叫腻苔，这说明体内有寒湿，食物停滞不消化。看到这种舌苔，就必须立刻控制饮食了。黄厚苔、残黄腻苔，如果白苔没有及时处理，积滞在体内的时间长了，就会开始郁而化热，舌苔就会由白转黄。舌苔越黄，说明热象越重。这时候孩子可能不仅仅是积食，还会伴有口臭、便秘、咽痛、发烧等上火的症状。地图舌花剥胎，有些孩子舌苔不是完整的一片，而是一块一块地剥脱，边缘高，中间低，像地图一样。这往往是脾胃气阴两虚的表现，是长期积食、脾胃功能严重受损的结果。这样的孩子体质往往很差，需要长时间的精心调养。舌边红刺，舌尖属心，舌边属肝胆。如果舌苔白的同时，舌尖或舌边特别红，说明积食化热，心火或肝火也跟着旺起来了。这样的孩子往往脾气急躁，晚上睡觉不踏实，容易做噩梦。家长要做什么？养成习惯，每天早上让孩子刷牙前地张开嘴，你看一眼他的舌苔。这个习惯能让你提前3天甚至1个星期发现他身体的潜在问题。2、望面色和神态面色萎黄，脾主肌肉，气滑在唇，脾胃功能好的孩子脸色是红润有光泽的，嘴唇也是饱满红润的。如果孩子脸色发黄，没有光彩，像枯萎的植物一样，嘴唇也发白发干，这就是典型的脾虚，气血不足，鼻梁3根发青，3根就是2个内眼角中间的鼻梁处，这个位置对应的是脾胃。如果这个地方突然出现一条青筋，或者颜色发暗发青，这往往是脾胃虚寒或有积食的信号。中医叫青筋过鼻梁，无事哭3场，说明孩子要生病了，下眼袋肿大发青沙飞，脾胃的问题会反映在下眼袋上，所谓眼下泪淌，脾之所属。如果下眼袋突然浮肿，或者颜色发青发暗，都提示脾胃运化水湿的功能出了问题。3、望大小便，不要怕脏，观察孩子的大小便是你了解他消化状况最直接的方式。大便积食的大便有几个特点：一是酸臭，味道特别大；二是形态异常，可能好几天不拉，拉出来的像羊粪蛋一样又干又硬；也可能一天拉好几次，但是质地稀溏，里面有消化不完的食物残渣，顽固不化。3是黏腻，黏在马桶上很难冲走，说明湿气很重。小便积食化热的时候，小便会变得短少，颜色深黄，气味也比较重。2、闻诊，听声音，嗅气味，闻口气积食最典型的一个标志就是口气的变化，因为食物都堵在胃里发酵了，这股腐败的浊气会顺着食道往上反。你靠近孩子，能闻到他嘴巴里有一股明显的酸腐味，或者像坏鸡蛋一样的臭味，特别是早晨刚睡醒的时候，这个味道会非常明显。一个健康的孩子口腔里应该是清新的。2、听咳嗽的声音，有经验的医生听咳嗽的声音就能判断个8、9不离。4、咳声重浊，痰声呼噜，如果咳嗽的声音听起来很沉重，喉咙里能听到明显的呼噜呼噜的痰鸣，像拉风箱一样，那说明痰湿很重。
堵在气道里了。这种多半是积食生痰，咳声清脆，干咳无痰。如果咳嗽声音比较高亢、清亮、一阵阵的，没什么痰，或者只有一点点黏痰，那可能偏向于风燥或阴虚咳嗽，跟积食的关系就不大了。3. 问诊，耐心询问，掌握第一手资料。问睡眠，胃不和则卧不安。这句话是千古名言。肠胃不舒服，睡眠质量一定会下降，睡不安稳。积食的孩子晚上睡觉会翻来覆去，像烙饼一样，喜欢趴睡，因为趴着可以挤压腹部，缓解腹胀的不适感。磨牙、说梦话、夜啼、积食化热、热扰心神，就会出现这些情况。盗汗，特别是头颈部出汗多，睡醒了枕头都是湿湿的一圈，这也是积食郁热逼迫津液外泄的表现。问胃口食欲不振，肠胃都堵住了，自然就不想吃东西，看到平时喜欢的食物也没兴趣。食量不稳定，有时候什么都不吃，有时候又突然很想吃某样东西，特别是油腻或甜食，但吃完马上又不舒服了，这叫积滞化热，胃中嘈杂。3. 问二便，前面望诊里提到了，这里要问得更详细，多久大便一次，拉的时候费不费劲，颜色形态，气味如何，小便的颜色和次数。4. 切诊，亲手触摸，感受身体的变化。1. 摸腹部，让孩子平躺在床上，双腿放松屈膝，你用温暖的手掌轻轻地按压他的腹部，特别是肚脐周围和胃脘部、心口窝下方。腹胀拘按，如果感觉肚子是胀满的、硬邦邦的，你一按孩子就喊疼，或者用手推开你，这就是典型的腹满拘按，是实症，说明里面有东西堵着。腹软喜按，如果肚子是软软的，你按下去孩子觉得很舒服，这多半是虚症，是脾胃虚寒。2. 摸手心，脚心积食瘀滞，容易化热，这股热血会顺着经络传到四肢末端，所以积食的孩子手心、脚心、胸口这几个部位摸上去会比其他地方要烫，这叫五心烦热。你可以用你的手背的皮肤对温度更敏感，去比较一下他手心和手背的温度。如果手心明显更热，就要警惕积食了。好了，望、闻、问、切这4个方法，就像4面镜子，从不同的角度把孩子身体的内部状况给照出来了。如果你的孩子咳嗽，同时又具备了以上症状中的好几条，比如咳嗽痰多、舌苔厚腻、口气酸臭、大便不调、睡卧不安、腹胀、手心热，那么你几乎可以100%的确定，他这次咳嗽的元凶就是积食。找到了元凶，接下来我们的任务就很明确了，不要再去纠结于止咳这个表象，而是要集中所有力量来解决积食这个根本问题。在所有的治疗方法中，我要把饮食管理放在第一位，而且要用最重的篇幅来讲，因为这一步是所有后续治疗的基础，是釜底抽薪之法。如果这一步做不到，你后面用再好的药、再高明的手法，都是事倍功半，甚至是无用功，病是吃出来的。所以也要从上把它给解决掉。孩子积食了，肠胃已经高举白旗投降，处于罢工状态了。你作为家长，最应该做的不是想方设法再塞东西进去，而是要给他的肠胃放一个大假，让他有时间、有机会去清理库存、修复自身。这个过程，中医叫节饮食，民间叫212。听上去很简单，但却是很多家长最难做到的一点，因为观念是错的，总觉得孩子生病了，身体需要营养来抵抗疾病。这个观念在积食这个问题上是绝对错误的，是南辕北辙。积食的时候，任何有营养的东西对他来说都是负担，都会变成新的痰湿。积食期间的饮食黑名单，这些东西一口都不能碰。一旦确认孩子积食以下食物，必须要做到绝对禁止，没有任何商量的余地。所有高蛋白、高脂肪的食物，肉类、猪、牛、羊、鸡、鸭、鱼等一切肉食，肉类最难消化，最容易加重积脂。蛋类、鸡蛋、鸭蛋、鹌鹑蛋，鸡蛋是发物，在有痰湿、有炎症的时候吃，会加重病情。奶制品
牛奶、酸奶、奶酪、奶油。牛奶性甘味平，但质地黏腻，极易生湿助痰。很多孩子常年喝牛奶，舌苔都是厚腻的。在积食咳嗽期间喝牛奶，无异于火上浇油。豆制品、豆浆、豆腐等豆类容易产气，会加重腹胀。所有肥甘厚腻的食物，油炸食品、炸鸡、薯条、油条等，甜食、蛋糕、饼干、巧克力、糖果、冰淇淋，甜能生湿，是生痰的头号帮凶。滋补品、各种营养液、蛋白粉、燕窝、海参等，这些东西在脾胃健运的时候是补品，在积食的时候就是毒品。所有生冷寒凉的食物、水果，无论是什么水果，哪怕是号称润肺的梨，在积食初期也要一律禁掉，因为水果大多性寒凉，会损伤脾阳，让脾胃的运化能力更加低下。而且水果含糖量高，也会助湿生痰。冷饮凉水，这个不用多说，绝对禁止。各种零食和加工食品、膨化食品、果冻、各种包装饮料，这些东西除了食品添加剂和糖分，没有任何益处。看到这个黑名单，很多家长可能会倒吸一口冷气，那孩子还能吃什么？对，就是要让他没什么可吃的，只有这样，他的脾胃才能得到真正的休息。二，积食期间的饮食白名单，肠胃的修复剂。在严格执行黑名单的同时，我们可以给孩子提供一些最简单、最容易消化的食物来保护胃气。唯一推荐也是最佳的选择，白米粥，就是用最好的大米，多放水，小火慢熬，熬到米粒开花，粥汤浓稠。为什么是白米粥？白米性平，味甘归脾，味精，有补中益气、健脾和胃的功效。它被熬得稀烂之后，几乎不需要脾胃再费力去消化，就能直接转化成能量，补充体力，保护胃气。精华是米油，粥熬好后，上面浮着的那层细腻粘稠的像浆一样的东西叫做阴米油，是粥的精华所在，其滋补力堪比人参汤。对于大病初愈、脾胃急虚的人来说，米油是最好的补品。怎么吃？只喝温热的粥汤和米油，可以加几少量的盐来调味，不要加任何糖肉。备选方案：小米粥。小米养胃的功效也很好，可以和白米粥交替。清汤面条，把面条煮得烂烂的，只放一点点盐和几滴香油，不要加任何鸡蛋或蔬菜。三，这个假期要放多久？饮食控制要坚持多久？答案是以舌苔和大小便为准，至少要坚持到孩子的舌苔变得干净清爽，上面那层厚腻的东西明显消退，大便顺畅，气味不再那么酸臭，口气变得清新为止。一般来说，轻度的积食，严格控制饮食1到2天，配合一些消食的措施，就能看到明显的效果。比较严重的，可能需要3到5天，甚至1个星期。家长们在这个过程中一定要心态坚定，不能心软。孩子可能会哭闹喊饿，你要明白，他这种饿很多时候不是真的饿，而是机制化热，胃中嘈杂引起的假饿。你现在让他忍受短暂的饥饿，是为了让他彻底摆脱疾病的折磨，是为了他长远的健康。这就是中医育儿的最高智慧。要想小儿安，常带3分饥与寒。这句话值得所有家长挂在墙上，每天看一遍。在严格管住嘴的基础上，我们可以采取一些温和而有效的中医外治法和食疗方，来帮助孩子推动机制，清理痰湿。这些方法安全无副作用，家长们完全可以在家操作，是帮助孩子康复的神助攻。一、小儿推拿启动身体治愈力的金钥匙。小儿推拿是建立在中医经络理论基础上的一种物理疗法，通过刺激特定的穴位来调整脏腑功能，疏通经络，达到治疗疾病的目的。对于积食这种功能性的问题，效果尤其显著。下面教大家几个核心的避穴的手法。第一步，开天门、推坎宫、揉太阳。头面3法目的，这3步是推拿的起手式，可以让孩子放松下来，安神定志，疏风解表。操作：
开天门，用2手拇指从孩子眉心印堂穴交替向上直推至前发际线，推50减100次。推坎宫用2手拇指从眉头沿着眉骨向眉梢分向推开，推50减100次。揉太阳用2手拇指或中指按揉眉梢与外眼角连线中点向后一横指的凹陷处太阳穴，按揉50减100次。第二步，清脾经、清胃经、清大肠经，手部核心目的，这是处理积食的核心手法，直接作用于消化系统的经络。操作清脾经，脾经在孩子拇指的桡侧，靠食指那一面，从指尖到指根成一条直线，用你的拇指从孩子拇指指尖向指根方向直推，这叫清法，有清热利湿、化积健脾的作用。推100减300次。清胃经，胃经在孩子拇指下方，手掌大鱼际的外侧，从腕横纹推向拇指根，也是清法，可以清胃热、降逆和胃。推100减300次。清大肠经，大肠经在孩子食指的桡侧，从指尖到虎口成一条直线，从虎口向指尖方向直推，可以清利肠腑、通便导滞。推100减300次。第三步，摩腹、揉脐、分推腹、阴阳腹部调理，目的直接作用于腹部，促进肠胃蠕动，消除腹胀。操作摩腹，让孩子躺平，你用温暖的手掌心，以肚脐为圆心，顺时针方向画圈按摩，记住一定是顺时针，这是顺着结肠的走向，帮助排便，动作要缓慢轻柔，渗透下去。磨5到10分钟，揉中脘，中脘穴在胸骨下端和肚脐连线的中点，用指端或掌根按揉此穴，可以健脾和胃，消食和中。揉2到3分钟，分推腹阴阳，用双手拇指沿着孩子肋骨下缘，从中间的胸骨向两侧分开推，可以理气化痰，调理中焦气机。推50减100次。第四步，捏脊，下推7节骨、背部总纲，目的调理一身阳气，通调五脏六腑。操作捏脊，让孩子趴着，你在他背上涂一点润肤油，用双手的拇指和食指、中指，从尾骨端的长强穴开始，把脊柱两旁的皮肤捏起来，交替向上翻动，像毛毛虫一样，一直捏到脖子下的大椎穴，这叫捏脊。从下往上捏3减5遍，第3遍或第5遍的时候，可以每捏3下，用力向上提一下，这叫捏3提1法。下推7节骨，7节骨在后背正中线，从第4腰椎到尾骨端，用食指和中指的指腹，从上往下直推。这个手法有很好的通便泻热作用，对积食便秘的孩子效果非常好。推100减300次。推拿要点，每天做1减2次，最好在饭后1小时进行，力度要轻柔，以孩子不哭闹、感觉舒适为度，坚持几天，你会看到意想不到的效果。2. 食疗小妙招，厨房里的温和派良药，在控制饮食的同时，可以巧妙运用一些药食同源的食材，帮助孩子清理积滞。焦山仙茶消积地方，配方焦山楂6克。焦神曲6克，焦麦芽6克。解毒，这3味药被称为消食铁三角。焦山楂善于消化肉食和油腻的机制，焦神曲是多种药物发酵而成，能消弭面食积，还能行气。焦麦芽善于消化淀粉类食物，如米饭、面条、薯类，三者合用，可以应对各种食物积滞。炒焦之后，药性更温和，消食导致的力量也更强。用法，去药店按这个比例买，好，3样加在一起，用开水冲泡，焖15分钟，给孩子当茶喝，也可以加水煮5到10分钟，效果更好。味道酸酸甜甜，孩子一般都能接受。白萝卜、陈皮水，顺气化痰方配方。白萝卜半根，陈皮3克。解毒，白萝卜被称为自然消化剂，能下气、消食、除胀、陈皮理气、燥湿、化痰，两者搭配，一个顺气，一个化痰，
对于积食引起的腹胀、咳嗽、痰多，效果非常好。用法：白萝卜切片或切丝，和陈皮一起加水煮15到20分钟，取水温服。注意，一定是煮熟了喝，生萝卜性寒。鸡内金粉，化剂猛将解毒。鸡内金就是鸡的沙囊，内壁那层黄色的膜。你想想，鸡能吃沙子，食指都能消化，全靠这个东西。所以鸡内金是消积化食的猛将，无论是肉鸡、米面鸡、奶鸡，它都能强力化解。用法：去药店买草鸡内金，自己用研磨机打成细粉，在孩子喝粥的时候撒1到3克，根据年龄大小到温粥里搅拌均匀，一起吃下去。坚持几天，对付顽固性积食有奇效。如果通过饮食控制和外治法，孩子的咳嗽还没有根本好转，或者症状比较重，比如高烧不退、咳嗽剧烈，那就要考虑使用中药了。中医用药的精髓在于辨证论治，就是根据孩子当下表现出来的寒热、虚实不同症候来选择最适合的方剂。这里我介绍几个最常见的症型和思路，但必须强调，这只是为了让家长们理解中医的思维，具体的用药一定要在专业中医师的指导下进行，切勿自行抓药。1. 食积化热、痰热、阴肺症，最常见的急性期临床表现：咳嗽声音重浊，气息急促，喉咙里有明显的痰鸣音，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粘稠的，很难咳干净，同时伴有发烧甚至高烧，口干口渴，喜欢喝凉水，咽喉红肿疼痛，大便干结如羊粪，小便短黄，舌头伸出来一看，舌质是红的，舌苔是黄厚腻的。病机分析：这是积食在肠胃淤积的时间比较长，郁而化热，这股热邪和痰湿结合在一起，向上熏蒸肺部，导致肺的气机被堵塞，形成了痰热祛肺的局面。治法：清热涤痰，消食导滞。思路：这个时候战场已经从中焦脾胃蔓延到了上焦的肺，我们的策略是双管齐下，一方面要用药清理肺里面的热痰，另一方面要继续清理肠胃里的食积，这个祸根。代表方剂可以在保和丸的基础上合上一个清热化痰的方子，比如小杏蓉汤或者清气化痰丸。常用药物：消食导滞、焦三仙、莱芜子、槟榔、清肺化痰、黄芩、瓜蒌、浙贝母、桑白皮、清肺热、胆南星、竹茹清化热痰、通腑泻热、大黄、枳实。如果大便不通、腑气不通，肺气就不可能下降，所以要适当通一下大便，这叫釜底抽薪。2. 寒痰停饮，兼有食积症临床表现。咳嗽，咳出来的痰是白色、稀薄、量多的，像泡沫一样，喉咙里也总感觉有痰，但不发烧，或者只是低烧。孩子脸色发白，怕冷，容易流清鼻涕，喜欢喝热水，舌头伸出来，舌质不红，舌苔是白腻水滑的。病机分析：这种情况多见于孩子本身脾阳不足，体质偏寒，又吃了过多的生冷食物，导致寒湿内停，积食不化，寒湿上泛于肺，形成寒痰。治法：温肺化饮，消食和胃。思路：这个时候的敌人是寒和湿，你如果用寒凉的药去清热，就会雪上加霜，必须要用温热的药，把身体里的寒气和湿气烤干。代表方剂可以在保和丸的基础上合上金匮要略里的苓桂素甘汤或者2陈汤，加减。常用药物：消食导滞、焦三仙、鸡内金。温肺化痰：陈皮、半夏、茯苓。2陈汤主要燥湿化痰，干姜、细辛，温肺化寒饮的大将。桂枝、白术，温阳化气，健脾利水。3. 脾虚夹积，千言不愈症。最常见的慢性期临床表现：咳嗽反反复复，千言不愈，短则1-2个月，长则半年1年。平时不咳，一感冒就咳，而且很难断根。孩子面色萎黄，身体消瘦，不长肉，胃口时好时坏，不爱吃饭，大便经常不成形，里面夹有不消化的食物，人很容易累，
稍微一动就出汗自汗，舌头伸出来，舌质偏淡，舌苔白腻，或者舌头上有剥落的地图苔，病机分析，这是最根本的问题所在。孩子的脾胃功能已经非常虚弱了，脾虚这是本，因为脾虚运化无力，所以稍微吃不对就容易积食，这是标。脾虚生痰，积食也生痰，两个源头都在产痰，所以咳嗽绵绵不绝。治法健脾益气，消补兼施。思路这是个虚实夹杂的局面，你光消食会损伤孩子本来就虚弱的正气，你光补脾又会把机制给补住了，这叫闭门留寇，所以必须要攻补兼施。代表方剂参苓白术散或益功散，合上小剂量的保和丸。常用药物健脾益气补虚党参、白术、茯苓、山药、莲子肉、益活人，这些都是药性平和、健脾而不滋腻的良药。消食化积去血，用小剂量的焦山仙或神曲起到清粥益过的作用，稍微疏通一下即可，不能用猛药。理气化痰、陈皮、杀人，醒脾和胃，让补药能被顺利吸收。家长们看到了吗？中医治病就像是下棋，要根据敌我双方的兵力部署、身体的寒热虚实来排兵布阵，绝不是一个咳嗽就用一个止咳药那么简单。这也正是中医能够根治很多慢性病的原因所在。《黄帝内经》讲：上工治未病，中工治愈病，下工治已病。最高明的医生是治疗还没有发生的疾病。对于小儿即使咳嗽来说，所有治疗的手段都只是亡羊补牢，真正的智慧在于防患于未然。如何为孩子建立一道坚固的脾胃长城，让他远离积食和咳嗽的困扰？核心就是两句话：内养正气，外避邪气。一、内养正气，守住脾胃这片中央土。一、饮食有节，勿伤于食，这是老生常谈，但也是最重要的一点。定量养成定时定量的饮食习惯，7分饱即可，不要追着喂饭。孩子的饥饱感需要被尊重和培养。定时，3餐定时，让脾胃有规律的工作和休息。清淡饮食结构要均衡，五谷为养，五果为助，五畜为益，五菜为充。多吃温热易消化的食物，少吃肉，少吃甜，少吃冷。晚餐宜少，胃不和则卧不安。晚餐吃得太饱太晚，最容易积食。2、寒温适度，勿伤于寒穿衣。记住3分寒的原则，判断孩子冷不冷，摸后颈窝，温暖干燥就是最佳状态。穿得过多，动辄出汗，毛孔开放，最易感受风寒。饮食保护脾阳，就要少吃生冷。冰箱里拿出来的牛奶、酸奶、水果一定要放置到室温再吃。冰淇淋、冷饮更是脾胃杀手，能不碰就不碰。情志舒畅，勿伤于怒。中医讲，肝木克脾土。如果孩子长期处于焦虑、紧张、恐惧或者被过度催逼的状态，他的肝气就会郁结，反过来会影响脾胃的运化功能。所以为孩子创造一个轻松愉快的家庭氛围，比给他吃任何补药都重要。一个开心的孩子，消化功能一定不会差。4、劳逸结合，勿伤于倦，脾主四肢肌肉。适度的户外运动可以生发阳气，促进气血流通，帮助脾胃运化。但是过度的玩耍也会耗伤气血，反而会让脾胃功能下降，所以要动静结合。2、外避邪气，学会观察，做孩子的哨兵。家长要学会做一个观察员，及时发现孩子身体发出的预警信号，把疾病消灭在萌芽状态。每日一看舌苔，这是最重要的习惯。一旦发现舌苔开始变厚、变腻，就要立刻警惕，主动减少孩子的食量，让他清淡1-2天。每晚一摸手心，睡前摸摸孩子的手心和额头。如果手心比额头热，说明可能有内热或积食了。每日一闻口气，跟孩子亲近的时候，闻闻他的口气，一旦出现酸腐味，就是积食的信号。每日一问2便，关心孩子的大便情况，是通畅还是秘结，是成型还是稀溏，气味如何，
一旦发现这些积食的苗头，怎么办？马上启动我们前面讲的家庭应急预案，立刻节食，停掉所有难消化的食物，只喝白米粥，喝点胶3仙茶，晚上做一次推拿，重点是清脾胃、摩腹、捏脊。通常情况下，通过这3板斧，1-2天之内，积食的苗头就会被扼杀在摇篮里，根本没有机会发展到咳嗽那一步。这才是治胃病的真谛。洋洋洒洒写了这么多，核心思想其实非常简单。小儿咳嗽，特别是反复发作的慢性咳嗽，病根多半不在肺，而在脾胃。脾胃是后天之本，气血生化之源，是我们身体的中央厨房。厨房的功能失调了，就会生产出大量的痰湿垃圾，这些垃圾堆在肺这个仓库里，就引发了咳嗽。所以治疗的根本大法不是用止咳药去关闭仓库大门，而是要回到源头去修理厨房，清理垃圾。这个大法就是消食导滞，健运脾胃，把肠胃的机制清理干净，让脾胃的功能恢复正常，痰湿的来源被切断了，咳嗽这个标自然就会随之而解。这个思路是中医整体观的体现，它不仅仅适用于咳嗽，对于小孩子很多常见的疾病，比如发烧、腹泻、便秘、厌食、湿疹、过敏性鼻炎等等，都有着普遍的指导意义。万病不离乎脾胃，把孩子的脾胃养护好了，就等于给他的健康大厦打下了最坚实的地基。希望今天讲的这些能给各位家长一些真正的启发。中医的育儿智慧博大精深，它教给我们的不是一个个孤立的药方，而是一种顺应自然、追本溯源的思维方式。学会了这种思维方式，你在育儿的路上就会少走很多弯路，多一份从容和淡定。记住，让孩子健康成长的最好方法，就是给予他恰到好处的爱与呵护，而不是过度的喂养与干预。守护好孩子娇嫩的脾胃，就是给了他一生最宝贵的健康财富。